当然因为这个罚得太慢出人命了。好，这个刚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虎符集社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今天是1330集，换一下口味啊，来做赛博坦制的简单的小玩具啊。所以小呢其实它很大啊，它的体型的话呢比这个，这前几天跟大家做了这个 Voyage Class 的这个金刚王，你也可以看得出来这款玩具呢比现在 L 级都还要来得大。它是归类于能量金盔甲系列啊，这个人物叫做 Iconus， 中文怎么翻译呢我是真的不知道啊。它是一个基地金刚，什么叫基地金刚？就是跟猛大帅啊，跟这个福特呢是同样的，是整个一个大型的基地可以变成机器人的。你看到上方这一些啊，其实都是一些建筑啊，它的意思就是这样子啊。两侧肩膀上面，你看大楼的话呢，只能当它的肩甲，就知道它的体格是有多巨大了。那么呢，作为一个能量金爆破系列的话呢，它一定有一些联动的机关。那我们二话不说呢，就先来看一下。它这个联动机关的触发在哪里呢？在这只胳膊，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是有个开关的啊。那么这个开关的触动方式呢，就是把这个手臂呢做一个转动啊，它就会有一个瞬间戴上新的一个头盔的感觉。那这个头盔很像这个什么 X 战警，还是什么以前有一些这个老美式的这种，还是橄榄球员啊，反正就是一个非常重盔的一个感觉啊。那形状不赖啊，但是因为磕线不是很深啊，就比较糊一点。个人的话呢还是比较喜欢它露出这个头雕的一个样子。那我给各位看一看一下后面啊，就是直接这样折进去，这里扣回去就行了啊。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是有个开关的，它就是呢在搬动这个手臂的时候，这个开关会往侧边移动，这样等于开关就打开了啊。你在这个时候呢它是一定扣不住的，你一定要把它回复一个角度，这样它才能够正常的去卡进去。那它的可动的话呢，头部呢没有可动，它是整个是一个关节，你动的话呢它整个连腰身一起转，然后你可以看到它是有一个弹簧会转回来的。手臂的话呢，这只胳膊的话呢是正常可以动，它不会有一个触发联动的啊。那这个手臂呢这里也可以平举，但是举的高度呢不是很高。二头肌可以转动，那么呢拳头无法动啊，变形的时候可以收进去。再来你应该可以看到了啊，它的盾牌啊其实呢握的方式呢是不太对的啊，拳头只能转这样子，但是盾牌却装在另外一侧啊。以及它的盾牌的话呢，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啊，它是有一个这里滑槽的。那么呢在变成人形在迟钝的时候呢必须给打开，你不打开的话呢，它的话呢这个地方会扣不进去啊，这个地方两侧要打开，这个地方要打开。那变成基地的时候呢是要把它合起来的。那么另外的话呢有一把武器，这个剑，这个剑的话呢你可以给Deluxe 等不对，对不起，你是 Voyage Class， 这个它是可以给一般的这个变形金刚去拿的啊，这个甚至只要拳头有动的呢都是可以刚好可以去卡得住的啊。我拿一个拳头有动的来试一下吧啊，拿一个拳头有动的站出来啊，包括我的拳头有动，好吧，那就用你了啊。这个可以看到，果然蓝色的机器人就是要配蓝色的武器啊。这个如果你给 OP 拿的话呢，可能 Voyage Class 的 OP 拿的话尺寸可能会更加搭配一点点。当然它比较可惜啊，这个地方是有多一块凸的。那这个凸呢就是说呢，如果你真的不喜欢的话呢，你可以让它背在后面。但是呢这个洞啊，其实这个后面这个洞呢主要是给盾牌在变成基地的时候去卡的了啊。你背在后面的话是稍微偏松一点，但勉强还是能够拿的。顺便看一下头雕吧，头雕也算是帅气啊，也算帅了， Autobot 的标志。胸口的造型其实很饱满，正面看是好看的。那么呢它的一个有一个联动，还有一个联动是它的脚的一个部分。脚的联动是怎么样呢？不是裙甲啊，裙甲是这个，它脚是这样子，两脚都一样啊，它是可以这样子。这什么意思呢？践踏啊，就是把这个小型的这个，因为它是本身是一个超大型的一个基地啊，所以它在动画片里头有一个就是它从这样子走路的一个镜头啊，看过《环太平洋》第一集对不对？这个机器人从镜头上面这样跨过去那种感觉啊，所以这个联动
如果你看过动画，你就会觉得，哎，这个联动其实有点意思啊，还是有点感觉的。那也因为这样，所以他的一个下半身等于是零可动，因为他整个腿是要应付这样的一个联动机关。然后有一个，这个人我初拿到的时候呢，想到金刚飞翼耶，真好的吧？我就想说呢，哎，应该是放在什么地方？但是后来呢，怎么样扣呢？都是没地方扣。他的扣的位置啊，扣的位置呢，居然是在脚底啊，是在这个地方。这里有两个洞啊，对应这里，把它给扣上去。那这个的话是在最后组合变成基地金刚的时候去做一个使用的。那平常的话你扣着也是没问题的啊，增加它更好的一个接地吧。那它在人形状态下呢，你可以往上折一点啊，节省一些空间。那我稍微把镜头拉高一点之后呢，来做一个变形的一个示范。首先的话呢，这个盾牌的话呢，你可以看到这里有两个这个滑槽啊，把它往中间做一个集中，这样子中间推一下啊，推到这个地方，再来的话就可以放到一旁去了。再来的话呢，我们后面啊，这个地方要把它给躺平。那这个兵器的话呢，是可以这样子，先把它给插进去，到这就一个定位。然后呢，拳头的话呢，建议啊，手臂是摆成这个方向之后，这个部件给打开，将里头的这个像是什么扩音喇叭啊，什么东西啊，给翻出来。它有一侧会卡到啊，所以如果你转一边转不过去的话呢，我们就转另外一侧。你看这边会卡到，那我们就翻另外一侧啊，就能够正常的去做一个组合了。再来的话呢，在这个变形的过程呢，我们是先把这个地方往上挑啊，这个地方捏住这个腰身之后，这个地方是往上挑起来的，挑到这儿。再来的话呢，把这个整个人旋转180度，然后往下面翻下来扣下来。扣下来的时候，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是有个倒钩的，这个倒钩的话呢，要勾住里面某一个装置啊。那我们就这样子直接的把它往后面给，你这样下去的时候呢，你可以看到啊，这个腿部呢会自动夹紧，下方会夹紧，然后这个地方的话会去扣住，直接的。扣上去之后呢，手臂由于我已经刚先打成90度了，所以它就直接完成了它的一个基地形态的一个变形，就是如此这般。那它的这个盾牌的话呢，就是这个两侧一定要收进来，这个时候呢才能够顺利的去插到背后这个孔洞上面去。那如果你不把它收进来的话呢，它的是没有办法插进去的。至于它的这个所谓的基地形态呢，认真来说啊，我真的不是很清楚它到底哪一边是正面啊，所以也不知道怎么给大家做一个展示。因为这个看起来像是推进器吧，感觉是像往前推进的一个装置，那这个应该是就应该在后面，可是我又觉得它这一侧比较好看一些。那上面这个盾牌你反过来方向插也是可以。那它的这个地方的话呢，也有一点像是这个正门的一个感觉，像是一个城墙门口的样子，也是 OK。反正加上这个应该是推进的这个孔吧，所以它应该是往那边飞。如果这样子的话呢，又是这边是前面，好吧，反正就是一个就这么样一个基地的一个形态吧。那它的话呢是还有一个联动变形的一个过程的、哦、那具体的做法呢，就是把这个武器呢抽出来或者是插进去，它会触动到那个刚刚那个卡扣的那个机关。那记得这个时候你手要握住这里，不要去握腿，如果握腿的话呢，它会妨碍它两腿张开，妨碍两腿张开是很严重的，就会无法完成顺利的变形。所以我们要去握住在这个地方，然后把这个武器的话呢给拔出来，这样子的话呢就会有一个自动变形的一个效果。当然因为这个拔得太慢出人命了。好，这个刚简单的说就是你去触动的那个机关的话呢，它就会有一个这样子的变形，而且因为它变的速度非常的快，几乎了啊，我变十次的话大概九次呢这个盾牌就会被甩飞出去啊。也可以想象说它就是自动就盾牌就脱离，然后准备跟你的手臂结合。那我们再变一次给各位看一下啊，这一次的话呢我们这样子把它扣上去。那这一次的话呢，我们可以试另外一种玩法，就是说呢，我们刚是把剑抽出来，我们是把剑，现在我们把剑扣进去啊，它一样会有一个变形的效果。那记得手是握这，不要握这里啊，从这个地方把它给插进去啊。插进去之后对方没有反应，这是不是很尴尬的事情？这实在是非常的尴尬。那只好默默的把它拔出来，看它有没有反应了啊。这个我们试了一下把它。哦 ,OK, 好，那没喷啊，好,anyway, 做个开箱是这么多有的没有的东西，真的很奇怪啊。好吧，反正呢这个武器我们就让它卡在后面吧，也是可以的。最后的话我们再把这个手臂啊给做一个翻折啊。这辈子没这么尴尬啊。插进去之后对方居然没有反应，这怎么回事？孩之宝你太伤我的心了。行。
那今天的话呢，就给大家呢分享这一款这个能量金盔甲系列的一个 Iconus 吧，这个名字真的是非常的非常的难念。那动画片里头呢，他是一个非常厉害的角色，最后他怎么挂掉的呢？是被这个 Starscream 呢在他头上呢开了一个传送门，把他整个头给爆掉，这个家伙呢才停止作动的。那今天的话呢，就感谢东方影月兄呢再一次的支援我们这一款也算是不太会有人做开箱的玩具，跟各位做一个分享。谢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